永远记得在家人面前，我为了一份理想，离开我带东东人的家乡，家我爸讲反对，因为佢讲留地不靠，总有我反好事。这片是苗栗县12乡沿海平地老神奇的高阶地带，是台湾北部主要的客家村落。这片90%以上都是客家人，土生土长，代代相传。本12万内都做得感受到客家人的勤奋精神、老传统文化。这片也是全台湾第一间天子测试仪器厂的创办人之一林清文的故乡。现任古为天子公司的林清文副董事长，在国小毕业过后，就离开家乡，在台北打拼奋斗。30岁经年创业过后，又从严经营海外市场。离开家乡56年，林清文打败非常投拜，12老屋的童年生活，还是佢最怀念的时光。没日没夜的在做竹器加工，做麦香啊，做吹蓝莓啦，做给钳啦，一家9个孩子，一直在印象中都是这样子。对小孩子也很好，对小孩子我妈妈是不会生的，有什么好处的话，对小孩子都是用分配，就是大的带小的，都是姐姐带弟弟，哥哥带弟弟，这样子成长上来。林清文的童年印象最深的，是他也爱善望为家到9位兄弟姊妹辛苦磨汗的身影。50年后，佢转到家乡，岁月改变了家乡的风景。不过，袅袅的人情味，还是本人知道当熟识。对，我们隔壁姓刘的。不是隔壁姓刘，隔壁姓刘。是这家了。因为他们都搬过去了。哦，搬过去了。对哦，你是那个哦。我是，但是你是第他就附近。家的后面是一个稻田，稻田过来是一条河，一条河过来就是到山区，差不多就是在田里面割完稻子以后，拿着这个稻草的那根在那边丢在那边玩。重新转到韩式世界成长的老屋，一下虽然已经人事全非，不过想到头摆的事情，还是像错本的穷样。本来这里一条桥，这也是我们小时候玩的地方。那个桥墩有洞，对不对？一条桥，那桥墩这边有一个洞，从小就从那下去爬到洞里面去玩。那差不多天黑了，肚子饿了，回去吃晚餐了，再跑回去。韩式世界的回忆，林清文尽想尽讲。在老一下还吃到12个兄弟聚会当中，就变做一场非常当然的泡聊大会。我6个兄弟啊，每个兄弟个性都不一样，他们都跟朋友玩，性质也不一样，不跟兄弟玩。然后他们约好朋友以后，我要跟他们去，他们说：“阿凡，你在这边等一下。”我说：“票子不知道跑到哪里。”我的兄弟要骑吧，来撞。站位兵啊，这扫把拿着。哦，他们打，爸爸打得很凶哦。打鸟，一下子打好几。到拜几家人簇拥下，就会像安样讲定头摆的事情。虽然平常时大家各分东西，不过一条共同的回忆，留对武康人的想念，就係這種用一切都切唔斷的連結。打了，你基本上要跑給我爸爸追了。一擺轉狀下，林清文發現家鄉變化動態。佢媽媽逢上到，想看看係自家很久冇轉去嘅母校。小學係林清文的家鄉唯一嘅教研回憶。佢想愛啲，佢哋其實照顧嘅草場變做樣板型，係咪係很前面到自家純菜過嘅評價？
47年毕业的。47年毕业啊。对，那时候校长是刘林芳。刘林芳啊。对。刘林芳的校史馆还有他的照片。哦。他的我在建中47年，您懂的，您就在这里。每张相片都有我。啊，对。所以你的毕业纪念照是这张。4班。现在以前我们也是甲午丙丁戊季的那个林平贵，不记得。不大记得。江景富，不记得。江景富好像还记得，还有那个苏金元。哦，苏金元。陈昌龙是吧？陈昌，那时候我导师是那个吴晓波，就他，就是你啊！哎呀，老师不好意思，老师是。我怎么会走到你的前面呢？是。老师你好。好多年。哎呀，你都还这么年轻。我不年轻啊。这么年轻。哎，我今年才18岁，不年轻了哦。真的是要规班的下来哦，6年甲班哦。哦，东南高嘞。哎，从高的升高级的班哦。又同地下来哦，也伫尾有6、7个超龄的，6年生他记都17、18岁，这样17岁。16岁。结果吼，高中都上都很难一讲。哎，没有我安慰哈。建中的校省强100年。真的呢啊！以前的办公室。因为我那时候哈，因为同年龄的。因为刚才老师有讲，就是超龄的很多嘛。我在班里面哈，我是排个子哈，排得很后面，很小，个子很小。所以哈，像那边那个教室哈，给多年看到有太极呢，基本上都个这种啊太极的人对吧？么个想做。唐先生讲教育的变化。林清文想到这个当年张拓小学时节的情形，当时也爱学9位生人呢，经济条件唔好，佢冇像其他同學同樣先讀幼稚園打好基礎，佢係直接進入國小讀書。張開始嘅時間完全聽唔到，到讀高年生嘅時間，張天天的適應。在讀5、6年級的時候，功課那時候又放下來。所以我到5、6年级功課已經名列前茅了，已經很前面，讀得也不錯了。但是那時候因為也沒說要升旗嘛，同性也玩得比較重，所以那時候就比較不重視課業了。所以那時候也是對這個功課方面，所以小學5、6年讀下來，也蠻多波折的啦。很細時節，林清文嘅阿爸喺屋卡邊做戲，做買賣做戲嘅小生意。收入搶做得勉強維持屋企嘅經濟。不過林清文嘅阿爸還係對朋友非常好，朋友有時要佢在價錢嘅時節，佢從來唔識欺騙。就算有人冇還錢，咪唔讓人計較。不過對林清文嘅阿妹來講，本9位生人呢，做得到生活資源、教育資源就很卡社會。爸爸有時候就是會二話不說。就從口袋裡面掏錢出來，好借給人家，但是借了以後可能也是沒有還啦，啊，但是他還是願意幫助人家。但站在媽媽的立場，就是說，這個家裡也很窮，也沒什麼錢，小孩子也需要，那你只是有限這麼錢，你還是幫助別人，對家裡照顧都不夠。有時候父母親會吵架哦，也是為了這個吵架。不過安尼窮苦嘅生活，本林清文很細年紀就知存錢嘅重要。因為我在小學畢業以後，就開始到處當學徒嘛，想說學一技之長這樣，我就想一直想從小就想離開家去，在外面發展，這是從小的心願。學到技術，愛向老輩發展。從小學畢業，林清文已經為自家人生畫好藍圖。雖然也愛希望佢留喺家鄉，尋一份穩定嘅條路，安安分分過日子。不過林清文喺自家17歲嘅年做出選擇，可能就係一份離開屋企嘅勇氣，成就佢事業嘅精彩。可
可能就是客家人建议嘅精神，让佢未无法度停止林清文想去学习、想去奋斗嘅梦想。佢苦读此学，成就自家嘅人生版图。那我当然是创业，一定是有风险，那也要跟我太太商量。那时候我已经结婚了，跟我太太商量。当然女孩子就比较保守嘛，说可以吗？万一不成的话怎么办呢？我们会倾家荡产呢。我说没有问题啦，哦，靠我们的实力，而且我相信我们董事长能耐也是非常高的。17歲嘅年，林清文唔顧屋企人嘅反對，離開屋企北上。唔過上去啲繁華都市地區過日嘅冇咁簡單。啲阿哥嘅手機下，林清文開始送報紙嘅生活。開始到台北做頭路家，佢當上來㗎。每暗窮啊，大嘅時間哦，票個屋嘅因為存錢冇多啦，票個做票動世間啦。佢衰過做咩下邊俾世間咧，啊所以個做人，大家做按互相大家扶持。嗰時，兩兄弟就喺到姑娘結婚圈嘅生活嘅度，雖然生活困難，不過唔是影響林清文對未來嘅想象。佢哋自家愛想辦法掌握機會。像我这七家对天子嘛有兴趣啊，哦，所以就会去这个补习班，哦，上为好嘅天子啊，去报名，去问下程度讲小学毕业，伊讲安尼可能无法度读啊，哦，我冇问题啦，我小马东西我才会学，哦，唔係我那通唔來，然後退學啊。學讀書嘅林清文，可能送報紙打工來賺學費。佢苦讀此學，讓起了各種數學、和英文都讀透，彌補缺少各種學歷一部分嘅落差，順利填到報告考場，拿到高工嘅文憑。小學畢業以後，不看目前不愛升學啊，所以我想那有機會去台北，哦，會繼續讀書，為我人生變一擺。那回來我是想找一些老朋友啊，我就直接去找他。那時候他也是在一個電子儀器公司工作。那你回來你又是電子的，啊，我們這個是做電子測試儀器的，那你看你有沒有興趣進來公司大家一起做？哦，他說可以的話，但是還年輕嘛，那繼續歷練也是沒有關係啊。為自家人生變一擺，可按呢信任，林清文唔甘願向環境低頭。雖然面對學歷唔拉過嘅障礙，佢還係堅持努力，一步一腳印，累積自家嘅專業實力，為天日後創業嘅良好基礎。1975年，一個創業嘅邀請來到林清文嘅面前。左邊時期嘅同袍林金忠看準嗰樣時還無數到從事嘅專業電子測試市場，邀請技術人才出身嘅林清文共同創業。我們是後來就3個人就分開了啦，哦，各自創立一個公司。我分開的時候我就找他了，因為他是有技術嘛。我是這個做生意的啦，所以這個我就看他要不要過來合作。那我當然是創業，一定是有風險，那也要跟我太太商量。那時候我已經結婚了，跟我太太商量。當然女孩子就比較保守嘛，說可以嗎？萬一不成的話怎麼辦呢？我們會傾家蕩產呢。我說沒有問題啦，哦，靠我們的實力，而且我相信我們董事長能耐也是非常高的。當時嘅林清文已經結婚呢。老伴娘向下組成小家庭，正開始穩定下來。對係唔係愛投入創業，佢未實考慮過。不過佢專業判斷，本佢相信，也係邁向成功嘅機會。經過當詳細嘅考慮，佢決定行出一步。
又在2楼。 2楼36平。啊，那个时候又显得太大了，可能要一部分租给人家。创业的过程当然动辛苦。453人爱经营几间公司，又爱发展技术，还爱请客户，嘛嘅事情都会靠实地去讲法。工厂是辛苦的事，因为大概我们单子接回来，大概一般欧美的低于2成3成那个时候台湾工资也又便宜，接回来就是能够利润还不错了。问题是，设批嘅人员差唔多都会对国外生产控制，爱取得无按简单。为到生产设批，只好想办法透过无共用嘅管道去得到关键零组件。那时候只要找到关键零组件，你就可以做。那时候真的找关键零组件也是很大的一个关卡。天子产业仪器因为作业紧密繁复。头摆都会对日本也系美国制作生产，故所开发仪器成为打入市场最重要的任务。研发部门要成为公司的作战主力。技术的人需要精专，你给我一个产品一个方向，就在这个继续走的话，可以走得很精专，越做越精专越好。技术是这样子的，那营业是这样子，产品越多越好，种类越多越好，这跟技术人员是有抵触的。懂意思，就是这方面也没办法满足营业部门的需要了。后来我们整个研发部门才慢慢扩充。最近的是 iPod 今年可能才2000块。真是袂好。我以后所少来工作足过，什么我都会。在同事的心肝度，林清文就喺公司嘅谈访。执行力非常强，交代本期嘅任何任务，总系认真去做，完成使命。喺讲公司急定爱交货，佢就会自家亲身带领员工去做，本员工当幸福。他也是，老实讲，这个真的也是有客家人的本性的，不然，这个怕拼，最主要他这个对朋友，这个大家都也是很诚心在相待。三位好朋友共下创业，天子公司第33年曙光参的状态，以台里老制作天然供应器开始做嘅天子公司，喺台湾创立最早最有规模嘅专业电子测试仪器厂，也下面係一間上市企業，所有嘅辛苦都化作甜蜜嘅果實。不過林清文還係冇停下腳步，就從佢當年離開家鄉打拼窮用。佢哋公司愛個拓展事業，爭做得豐年世界。人無信不立，就是林清文總係強調文化嘅重要性，用誠信、品質、創新嘅經營理念，建立人老人之間嘅關係。設廠就近服務顧客，所以啲2000年家從馬來西亞嘅工廠搬嚟呀蘇州來設廠，最主要是為了配合這邊的客戶的需求。蘇州係林清文20年來工作嘅地方。到廿之前，林清文是從1988年帶領公司去馬來西亞設工廠。2000年嘅時節，順應態度地區嘅業務成長，又攞公司駛到蘇州。檢查，再檢查，再檢查。本人客有嘅同好嘅信賴，對呀產品會放心，所以咱生意才會越做越好。駛到蘇州過後，產品發展更來更穩定，生產線更來更狀態，未得到當地政府嘅支持，一直提升研發能量，亦都已經超過當年駛工廠時節嘅預期。到2000年加。因為大陸嗰邊嘅經濟越來越好啊，
好多家在省里面一人一台啊。公司给政策嘛，认为讲，应该要来这边设厂就近服务顾客，所以第2000元加从马来西亚给工厂搬来呀苏州。时间泰绿色工厂虽然是公司发展必要的方向。不过，其实林清文当年对细工厂一个热天是有得为而付的。佢想到，今日本人在到台湾的公司做主管的时间，是因为石油危机面临到要资遣员工的情况。佢用时佢就自家立下信念，希望有一日自家做头家的时间，做得做到唔好欺骗员工。马来西亚工厂靠天来关门的时间。佢就3万確保每一位員工嘅權益，還提供馬來西亞員工轉調到大陸嘅機會。一點本當到老員工都當感謝。以前在馬來西亞就是我們的事業夥伴，一直在馬來西亞服務。跟他之間的一些溝通也好，都非常好，他非常照顧到底下的員工啦。讓我們覺得很有信心的去帶領你的部屬了。簡單講，就是他對授權這個部分，他拿捏得非常的好。好，那我們可以說，你盡情、盡力的去把你的事情做好。他有些時候讓你會覺得，就好像跟兄弟一樣啊。誠信、品質、創新，這個我們常常就在記在心裡面的。林清文對員工嘅期待，就係佢對自家嘅要求。創業強盤是惡腦機，總係用真誠來對待人。佢一路行過來，也出係安樣。基本上來說是一個和藹可親啊，對，非常照顧員工，對。然後他因為本身也是技術出身的，所以對顧偉的就是這些產品也都很了解，對，是一個充滿知識，然後又慈祥的一個長者。員工有時候應該是要開導了。我常常跟他們講說，你不要以為這些薪水哦，你們很努力，你想來賺這份薪水哦，公司還有很多無形的價值哦，更值得你去挖。對於林清文來講，一個公司就像自家的生命的供養，嗰所投入片的員工，咪都係家嘅活卡人，實施可以為家嘅經營。無論係台灣、馬來西亞，也係大陸嘅員工，都係本在地工作嘅員工認同公司。公司沒有有一定嘅回饋，企業將做得穩定發展。尤其佢自家本身就係理想背景對老輩做事，還卡做得企圖也立場為員工想，為員工打造一個更加好嘅工作環境。休息的時候，看有這多彩多姿的生活啦哈，所以講我應該上一些的運動哈，大家向下聯誼哈。那下班以後就來打嘛，打分幾輪嘛，拍個出來對不對？分幾輪，然後巡迴賽，然後安排賽哈。那我們就是盡量做，讓這些員工哈也當作一個學習的榜樣。做一個經營者，林清文唔單僅係一份投入嘅提供，有關員工嘅職業生涯，林清文咩都當3萬為員工想，本屆到最適合嘅規劃和建議。像這次我們跟他相處很久的一位老同伴，因為最近才過世，那在當下他馬上挺身而出，協調所有的這些台幹同仁啊。幫他處理善後，所以我們的員工很多都待很久，甚至待到退休的也有很多。因為我們公司到今年已經39年了。老公司同員工嘅成長都看作自家嘅責任，亦係林清文嘅信念。本員工認同今年第一片向下打拼，爭做得上來更加多人才加入。我們公司有跟本地的一些大專院校都有一些合作，比如說我們當他們的實習基地，這有2家有
我们有跟他签约的，他们暑假时候学生可以来我们这边实习，有一些技术交流，还有一些就是说我们会跟大专院校办一些技艺竞赛。在2001年的时候啊，有一个很不错的机会，能够来到这个苏州厂这边实习。那在实习的过程中，得到了这个公司的一些很不错的培训。那实习结束之后呢，那我就留在了这个企业里面，为这个企业这个效力啊。那一干就是10多年。对实习到真正，当人才出的安阳本古味嘅企业文化吸引，結天留下來效力。林清雲未貼片願意，本亦都爭取個人嘅後生人機會，就從頭擺本設家去闖天下嘅機會強用。公司也接納了我這個要求，把我調到了這個營業部，那讓我去對市場進行了解。那我也希望真的以後有機會，我還可以再返回來，真正設計出我們更好的產品。營業部已經行過40年，林清雲基本上已經做得並提提升管理者嘅責任，並屬高本專業經理人去做。以下嘅佢還較專心做公益事業，回饋社會。從年啲海外嘅佢，透過公益團體促養事業台灣嘅青年呢，為家鄉盡一份力量。我現在有2位孫女，2位男的2位女的，4個孫子，所以我認為說，就是認養4位吧，就是讓等於是因為我們感覺說啊，這個孫子這麼有福氣，生長在我們家，過這麼幸福的生活，應該我們也應該是回饋一下社會。林清雲現在出養，主要係注重青年嘅受教育嘅權益，因為佢設家就是因為外在條件唔好，實體受教育嘅機會。咩因為安陽來到蘇州過後，推上青年嘅教育變咗佢特別關心嘅問題。行善也是一樣，就是個發願。我覺得人都是量力而為啦，我們不勉強。但是只要你在你的生活、在你的事業周邊圈子裡面，你都可以幫助很多的人。林清雲是做過當地推崇協會會長，在任期內積極推動推崇子女學校嘅建立。裡面拿牌來了沒？我介紹給你。蘇州台協有5個分會，好，這邊是新區台協分會的辦公地址。入了協會的這個工作，那麼我想這個是一方面是要聯絡幫着在蘇州的這個台商、台灣鄉親做些聯誼的活動。第二個還是要幫他們解決一些這個就急難的問題。第三個呢，還是要把台灣的一些好的做法，那麼就引到大陸上來，比如說台灣的這個比較好的一些這個公益的做法，就引到這個大陸上來。原來台商學校就是在昆山嘛，那昆山在花橋那邊，那以前沒有的時候都如果想念台商學校。每天都一大早就搭腳踏車去，那有些呢就住校。那不過當然剛開始是只有小學啦，只有小學。那不過至少小孩子的話念小學就方便多了，這個對，尤其很多年輕的幹部，台灣的幹部，這個是很重要。林清雲成長啲無資源接受教育嘅時代。一下台上嘅青年呢，面臨到嘅係遊牧學生嘅處境。林清雲想喺作為到嘅範圍內提供完善嘅教育。嗰時蘇州當地無台上學校，台上嘅青年呢係無出去行動員到昆山去上課，係無出去愛超群讀同台灣教育體制無接軌嘅當地學校。
看到安尼嘅现实，林清文就一心一意想要寻到解决的方法。那时候我们说要重新注册是不可能的，因为这里以政府来讲，政府的补助来讲，台湾政府的政府补助来讲，只能说补助一间学校，第二间学校不可能成立，因为所以说我们就想到一个方法，就是设立苏州校区的名义，等于是分校的名义来这边设，所以我们就是等于所以那时候政府也非常支持，那时候的领导就说好，没问题，我一定支持你。创办学校的过程唔免一帆风顺，因为法规嘅限制，苏州嘅台商学校系用分校嘅形式成立，从幼稚園到小學嘅規模。開始嘅時節，將10個小學生嘅天天流通啲當過。不過竟然堅持下來嘅結果，也還未做出好名聲，漸漸地得到家長嘅信任和支持。那像林清文會長，他更做得很到位的是，不但开学了之后，他仍然是持续的支持我们的学生，包括像是开学赠送学生书包作为奖励，然后奖助学金的这个推动，然后还有这个参加我们学生的活动哈，不管是校庆啊、运动会啊、毕业典礼啊，他们都很支持，然后都会出席，跟着我们台商子女一起成长，这一点非常感谢他们。希講創業係成就自家嘅夢想，安尼創辦學校就會彌補自家嘅遺憾。行到高原地背，林清文總係會想到當到頭擺嘅事情，而自家是有過嘅辛酸，一下都成天化作推動自家向前行嘅力量。第事業行表藝幾下10年，林清文檢視自家一路行過來嘅歲月。佢發現，批定自家到最後嘅係家庭嘅力量。雖然一生人為公司奮鬥係林清文最重要嘅目標，不過非常樂意閒些時間獨立到那輩求學嘅歲月，佢還係當感傷。當然事業成功，有得錢嘅，家下阿咪冇錯啊，比。也較遺憾，對細人呢，我個拉也着，孫也着，我咪盡量俾伊過較好嘅生活啦，過較好嘅教育啊。差不多固定在6點半左右。我回到家的時候，我老婆已經在門口開門等我了。用日本教育在教育小孩子的，對男人是比較尊重。一片係林清文啲蘇州嘅屋卡，啲創業初期就聽到林清文大病嘅保養，亦即係佢最大嘅後盾。来，咖啡也来了，多享受，多舒服。舒服。你看啊，这很好吃的哦，对吧？还可以啊。其實喺那邊做事有太太強下，甲無強下差當多啊。那個1-3年來，大家做事實在嘛是伊辛苦啦，生活無人照顧，太太窮下生活起居都有人照顧啊，就是有個家庭的感覺，所以做起來也咪較專心啦。因為本陽停定到蘇州天機，日本林清文啲蘇州嘅工作開展到當順利。雖然工作真無限。我佢總係會盡量留病了日留本保養，本平常時無限做屋卡細條嘅保養，你做得放鬆一下。是不是有依賴？應該我們兩個都算是很獨立吧，太獨立不會獨立吧，沒有說會互相依賴。但是他是很照顧我，沒有錯，他是主動的照顧我，並不是我要求他做什麼做什麼。其實他的照顧對我來講是。
就是120分啦，可能我需要100分。想到當年老公結婚共我創業，先去到馬來西亞，沙定要到蘇州。林太太雖然唔盼得離開熟悉嘅家鄉，不過佢還係相信老公一路陪定佢。回想頭擺結婚嘅初期，圖成年呢佢到做家庭主婦最辛苦嘅日子。林清雲未為到家庭，都失望打拼事業。男主外女主內嘅相互分工、相互體諒，係兩公婆一路扶持到一刻嘅關鍵。意思是講，你要同年齡的娶啦，不可以說年紀差太多了。年紀差太多，他不會幸福啦。那我們差幾歲？我們還好吧，差6歲。我那個感受啊，哎呦，心裡很苦啊。但是呢，為了他，為家庭，我也覺得應該的啦。現在辛苦好像都得到回報啦，但是我是覺得婚姻是一種賭注啦。但是我覺得我賭對的啦。看你男朋友對你做什麼，哦，這個東西是一樣，我們男女關係就是這樣子嘛，而且說應該是行動重於講甜言蜜語啦。行動比甜言蜜語還較重要，亦係一個全面嘅客家男人對伴娘最大嘅感情。好在有當年設家嘅一個堅持家庭總得老事業分開兩地。林清雲裝作地愛過來，啲成功事業背後嘅理想背將嘅心酸。啲創業初期，佢選擇事業第一，家庭第二。一下事業有成，佢想要用閒較多嘅時間和精神，回報一直點點束縛自家嘅屋企人。還好我老婆她對家庭付出很多，她對小孩子啦、家裡啦，哈，她都付出很多，所以我可以沒有後顧之憂，在事業上努力嘛。但是我是心想，她也是為家裡有，所以偶爾也會念念嘛。說真的啦，我是這麼覺得啦。那她今天這個成就也是她自己得來的啦，還有很多她的朋友、董事長張副董他們互相幫忙，顧委的每一個同仁都是功臣嘛。說真的。快過1年了，希望回台灣探親人和朋友，不知道你們那邊會如何替我安排啦？今年國慶日在新加坡是悄悄的走掉，相信馬來西亞也一樣吧？不知你們那邊是否有慶祝？這一次我有生以來第一次無法在台灣度過國慶，爸爸和媽媽也是一樣吧？很辛苦，這是國際流浪人的心聲嘛。外國的月亮沒有比較圓嘛。所以從戲裡面就看着他們是非常的思念父母，想要跟父母在一起。一到新呢，係林清雲嘅奶爺喺新加坡做小留學生嘅時節寫嘅家書。1988年，林清雲退別公司到馬來西亞設工廠，為到摩登舞蹈4年嘅教育。兩公婆結婚，老吉勇士3妹還托國小、國中嘅奶爺送到附近嘅新加坡留學。吉勇士親子之間全部靠心靈往來，摩衝一下，兩公婆隨時做得透過視線，到啲遠遠地方嘅奶爺同化。一下3妹奶爺都已經成家立業，有自家嘅生活呢。就很加做得了解做人也愛嘅用心。一下人家每一個家庭，生於世界上無窮樣嘅國家，我記得總係會把握機會團結強下，講做小留學生時節嘅往事。年紀最細嘅第3妹奶爺感觸沒最深。因為第1年離開台灣，其實那時候最印象最深刻的就是說1個禮拜哭了10幾次嘛，這是我自己印象最深刻的。那也可以了解到說，沒有母愛跟父愛的一個家庭在生活，而且是在一個團體裡面。你家的錄音，因為你想要吃阿嬤的東西。爸爸好笑哦！在印尼沒有錢啊，哪有錢照這麼多張？我爸那時候就真的是一個，在那個時代啦，其實幾乎大約每個男人都是這樣子，都是為了自己的事業去拼。
然后到我们这个年代，其实是颠倒过来的，反而是家庭优先，再来顾你的事业。时代无穷用，观念没无穷用。林清文伫物质缺乏嘅年代成长，组织家庭过后，佢心心念念想嘅就会提升家庭嘅生活条件。相反呢，赖爷伫阿爸嘅束缚下，伫唔是受啲经济环境底下成长，自然就做得到很较多嘅心力用到家庭嘅经营方。林清文自家认为，伫赖爷成长嘅过程当中，无做好批定阶段嘅责任。不过本期选为係，新人呢未都做得善解人意、明辨是非。他这个待人处事啦，能力怎么样，另外一回事。但是我是感觉说，至少他们懂得什么是对的，什么是不对的，什么可以做，什么不能做。而且尤其老大，他是在日本出差，要定居下来，但是有机会可以调到大陆来，他就选择在上海。因为他说上海离苏州最近，就近照顾父母会老，一定要照顾。为人子女就是这样。为了做得超群照顾爷爱，先出伫上海做事嘅太爷赖爷，作为병量也有限，就会带动国家态势来到蜀族。哦，回来啦！抱阿公阿妈抱一下，抱一下，抱一下。哦，好。有生人嘅家庭係當鬧熱幸福嘅。平常時屋下請兩公婆吃，根本嘅都會享受老孫嘅鄉下教嘅天倫之樂，歡樂溫馨嘅氣氛彌漫貴間屋嘅。说他没有回来，变成我们就很珍惜这个我们相处的那个时光，所以变成说回来就会大家会比较客气，不会说像没有距离这样子，这个没有距离这样子的互动。要跟爸爸说得上话的话，还得主动去跟爸爸去谈一些比较严肃的话题不然爸爸还不会跟你谈，因为爸爸有的时候他不知道要跟你谈些什么。肯定赖爷一个一个成长，每天天内做得打破寒暑时节因为距离产生嘅疏离感。林清文懂感谢，频繁嘅相处，本三代人有很较多嘅机会交流，感情没停定升温。到国外开始发展以后，你说要再回来台湾，重新复旧原来的生活，那实际是不可能的。小子有小子的天地，比如甚至我有时候想说，老大只要可以再恢复中华民国国籍，回到台湾，再继续留在台湾，能够我们就近，成为台湾人这样子，也可以。其实这个都是一种愿望而已啦。我转户口咧，咱来转去先去买房送给老婆啊。要拜访，我感觉2-3年嘅过去，应该会对佢表示一下感谢。结婚40年，请买过100花送本伴娘嘅林清文，当感谢伴娘创业点点批定佢，支持佢突破创业嘅艰辛历程。千言万语讲出对伴娘嘅感谢，告诉佢嘅天用行动表示自家嘅心意。老婆，你配子的表现都很好，送你一束花。我让你看，谢谢哦，感恩哦，又不是什么节，谢谢哦。这100万，所以一辈子没送花，你就马上给我这么好，感恩哦。来吧，你看我拿这个，你看嘛。9999朵。那也数得出来啊，12朵，要数不出来才可以啊。希望来生再嫁给他啊，因为他太好了。我不晓得他不愿意接受啊。係啊，對佢有個感謝，講結婚按多年咧，幾10年咧，照顧同好啊，希望講我們能夠繼續能夠再繼續相依為命，生活過得更有意義。
咱们差不多2个月转业1摆啦，转业1摆也差不多1礼拜安尼。当然啦，那特别公司那有要开会有事情吼，我就有较久的话。从年伫海外工作嘅林清文，平均2个月转台湾1摆。不过无论样板无限，伫当年嘅正月16，客家人嘅传统祭祖日，佢天初会排除万难，转到庙里落户。端午节还有7月半中秋节，都要回来拜祖先。好，这是我4个家。路径了，慢慢路。Hello， 去啊！就是老长辈了。林清文是助理，他现在是台湾跟大陆来去，所以每次过年过节，大家都会集中回来拜祖先。17岁嘅时节，林清文带定野外嘅唔叛逆到反对，离开家乡，以3年过定到那杯大兵嘅生活，也要本期汉卡从事慎重对演嘅意义。7届3个来夜都唔晓得讲客家话嘅。林清文为汉之外，为汉卡建冲兄弟保留客家传统文化精神嘅努力。我妈妈是传统的客家人，而且很亲切，所以我们传承我妈妈的习惯比较多。而且我妈妈她做什么事情都做得很好的，我们都会依照我妈妈的习惯，所以我搬到台北来以后，一直都没有放弃。会变，就是希望说这个能够再保存久一点，对不对？林清文懂清楚自家嘅人生目标，唔係定義成人嘅目標，故所佢冇要求成人嘅集中事業。對未來，佢常常會繼續回饋社會、回歸家庭，做到最單純嘅生活。我退休以後，我希望啲種下買地啲4間屋嘅，同我太太兩三鄉下hết，種到嘅花，種到菜自家食。那有村本好8人沙，安尼咪以後。一成人專注事業，一成人堅持嘅學習，也係林清文永遠都唔會填標題嘅自我全面嘅精神。雖然我看人各分東西有啲嘅遺憾，不過佢咪懂感恩，大家生活都冇困難，也咪係永遠嘅客家社福嘅精神。